佛教经典为什么用意时而不记录说经的确实时间呢？根据此记，是证严法师上人在《无量义经讲述》这本书里的第一部第66页到第67页左右，解释了佛教经典开头为什么用如是我闻意识等等，为什么是用意识而不是标记确实的说经时间呢？这就简单的解释，佛法是圆融的，是普遍的，不止人间流通，甚至天堂龙宫也普遍流传，因为佛法要普遍一切有情界，所以无法表明年月。比如人间100年，在天人道的刀立天只是一日，如此要怎么标记时间呢？佛不是只在人间说法，也在刀立天宫讲地藏经，因此天堂人间的日与月不能完全确定。不止佛陀说人间与其他天界的时间不同，现代科学已经证明地球与其他星球的时间完全不同，所以这不是无稽之谈。佛具足智慧，说法要普遍与人众及他方世界，所以说经的时间记录就用意识来代替。所以佛经没有标记日期，并不是因为佛法它没历史可记，而是若标记某年某月，就可能会有互相矛盾的地方了。所以佛教经典都用如是我闻意识等等。以下分享的不再是证严法师上人《无量义经讲述》这本书里了。刚才说的刀立天是天界欲界天的第二层，就是在四天王天城的上一层。刀立天是在须弥山的山顶，四天王天是在须弥山的山腰，因此二天均未离开大地，所以也称为地居天。刀立天的另一个名称是33天，以33个天国而得名。佛教认为须弥山顶四方各有8天城，和中央地势所居的天城一共有33处，即一般所说的天堂。在一些佛教经典里，例如《僧伽札经》里，是用33天这个术语，而不是刀立天这个名称